Hello， 各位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糖糖的宝宝鸟类认知的游戏。鸽子，哇，这个是鸽子。这是鸽子，它总是咕咕咕的叫。咕咕咕，快找找鸽子在哪儿？咕咕咕。咦，鸽子在哪里呀？啊，找到了！这里有好多的鸽子呀。找到了，鸽子都是很多只住在一起。哦，鸽子是很多只一起住在一起的。鸽子要去送信了，快给信盖上邮戳吧。原来鸽子是送信的呀。这个是金字塔，这个是摩天轮，最后一个啦，是一个城堡。要把信送到这里哟。这是金字塔的信，我们要往这边去。会沿着固定路线送信哟。送到了，把信送到这里哟。城堡的信。休息一下，跟乐器和船。要把信送到这里哟。这个是学校的。鸽子会沿着固定路线送信哟。找到了。要把信送到这里哟。哇，又送到一个。把信放到相同颜色的邮箱吧。粉色的。又一个粉色的，这个是蓝色的。哇，3个呢，黄色的、绿色的、粉色的。做得真棒！哇，成功了！鸽子送信辛苦了，快喂它们吃东西吧。吃玉米，吃豆子。这是什么？是米粒吗？哇，吃饱了。吃饱了，可以继续去送信了。哈哈，和你玩得很开心，我的好朋友鸽子。下次再一起玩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游戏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话，记得订阅和点赞哦，拜拜。